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4月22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16篇第1节到第4节，12节到19节。以赛亚书第26章第1节到第4节。彼得前书第1章13节到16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宴谢。这对人的基本需求到上关键的享受，甚至是成做一个社交的场合。在政治上，也时常用设宴谢做政治协商的一个场合。这伫圣经内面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。对创世纪到第一个犯罪的现场，亚当夏娃就是因为这来得罪上帝。虽然咱知这个这是用来譬喻违背上帝的旨意，但是伫圣经却是正着安尼来甲咱讲。这是咱受到试探上直接、上基本的挑战，就好像亲像耶稣基督同款。这常时嘛代表着恩典，上帝的祝福、保守。耶稣基督教导咱的主导文，安尼甲咱讲，阮的日式。今仔日赏赐互阮。另外，伫大卫王的诗篇23篇中间嘛有讲到，伫我的对敌的面前，为着我摆设宴谢。会通看见这伫圣经以及信仰的顶悬是非常重要的。但是，更较重要的是要安怎食啦吼？伫圣经的内面，常常用宴谢来表达上帝的同在、保守以及祝福。以赛亚先知书25章第6节到第9节，先知以赛亚安尼讲。伫锡安山，上帝万军的统帅，要为着天的万国准备宴谢，有丰盛的食物，有真纯的老酒。伫这个山顶，至高的上帝要摕掉万民悲伤的面罩。除去拢总搭伫列国头壳顶的乌云，伊要永远来废除死亡，伊要拭干每一个人的目屎，除掉伊子民的逐国所要受的侮辱。上帝安尼宣布啊！迄个时阵，人拢要讲，伊的确是咱的上帝。咱一向信靠伊，伊拯救咱。伊是上主，阮一向会信靠。阮要欢喜快乐，因为伊已经拯救了阮。以赛亚先知提到着上帝为着万国所备办的这宴谢，为什么要安尼呢？是因为上帝要互遐悲伤的万民，因的面罩来除掉。上帝要除去搭伫因头壳顶的乌云。以赛亚先知又去讲着，上帝要永远废除着死亡。伊要拭干每一个人的目屎，除掉伊子民的乌云。这个宴谢的目的是上帝表达着伊的救恩的预言，就亲像大卫伫诗篇所讲的：“伫对敌的面前，为着我摆设宴谢。”
互信靠上帝的人伫对敌的面前会通得到胜利。伫昨日南口长老教会附设的南口幼儿园学生、家长、老师，拢总144人来到教会来参访，体验这个蓝染吼。教会的因妹长老娘、大领长老、执事姊妹同齐为着因来服侍。总共和服侍者同工准备超过150份的餐点，这是一个对待来宾的一个宴席。互因虽然离开家己教会、家己学校，但是犹原有通好信赖的灶骹，为着因备办午餐。互园长甲老师因会当真安心来用餐。相款伫圣经内底讲到宴席嘛是安尼，是上帝所赏赐互需要的人的祝福甲安慰。互因伫迄个困境的中间，犹原通好得到安心，通好享受丰盛的宴席。既然大部分的圣经拢放迄个焦点伫宴席的稳定，那安尼咱对宴席要邀请的对象，就爱有讲究。耶稣基督捌用譬如邀请的对象，亲像伫迄个婚宴大宴席的中间所要邀请的对象，对伫遐的原本所要邀请的，却找各种的理由来提示的人，就会被拒绝。反倒当遐的原本无伫邀请的名单，互世界看袂起，甚至排斥的人，因为因接受来得到救恩。耶稣基督伫路加福音14章第7到24节的经文，就是提到这个大宴席的邀请的原则，包括今仔日的经文在内。这耶稣基督讲3个无同款的原则。第一个，伊提到着受邀请去参加大宴席的时阵，千万毋通家己去坐大位、坐官位，应该互邀请你的主人请你去坐位才去，免得阁有较重要的人出现的时阵，又去用别人甲你请落来。这是咧讲到谦卑的教导。耶稣基督又搁讲，耶稣对宴请伊的主人讲，你招待中昼顿还是暗顿的时阵，毋通邀请你的朋友、你的兄弟、亲情，或者是父母的厝边，恐惊因着爱甲你回请，行礼的人情债。你若要请人客，就爱请遐个丧香的、有破病的、歹骹的、失明的，安尼你就有福气啊！因为遐个人无有气力来甲你报答。伫义人过活的时阵，上帝要亲自报答你。这是第二个角度，请人客千万毋通请遐会通甲你回请的人，应该爱宴请遐个无力通好甲你回报的人。第三个就是咱非常熟悉迄个找理由去拒绝进入宴席的人，因有表犹太选民拒绝的福音，排斥了救恩的态度。当然，耶稣基督也为着因互人得救来设立最后暗顿的圣礼，互基督徒通借着领受圣餐来回想咱家己的性命，是毋是会通来见证主的恩典？
诗篇116篇第1节到第4节，12节到19节。我听上帝，因为伊听我的声，听我的恳求，伊暗耳孔听我，所以我一世人要求叫伊。死亡的锁捆绑我，阴府的痛苦牵着我。我有拄着患难忧苦，我求叫上主的名，讲上帝啊，求你救我的性命。12节，上帝赏赐我一切的恩惠，我着怎样来报答伊？我要捧救恩的杯，求叫上帝的名。我要伫伊所有的子民的面前，对上帝声我的愿。上帝看伊圣的子民的死，极其毋甘。上帝啊，我实在是你的仆人，求你是你的仆人，是你女婢的囝。你已经偷开捆绑我的锁。我要对你来献感谢的祭，要求叫上帝的名，伫伊的子民的面前，伫上帝的殿内面，伫耶路撒冷，我要对上帝写我的愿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帝。感谢上帝赏赐机会，互阮会通进入伫大宴舍来甲你同坐倒，通领受你的救恩。求主也帮助阮来学习谦卑的性命，会通领受主恩的宴舍。感谢主，祈祷奉靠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